坏叔叔又不好玩，娘亲别跟他玩了。顾墨寒不爽了，语气不服的走到了母女三人的面前。本王怎么就不好玩了？你们娘亲成日里都不陪你们，还是本王来陪你们？方才也玩得好好的，怎么就这么说？不要你，我们要娘亲。说着，丫头们紧紧地抱着南婉嫣的大腿不撒手。顾墨寒哑口了，恨恨地瞪着南婉嫣。顾墨寒，你现在呢，家庭幸福，婚姻美满，什么都不缺，你还娶到了你心心念念的云雨柔，未来她也会为你生下孩子的，你有自己的家庭，能不能别再有事没事的就缠着我的小宝贝们了？别总想着吃着碗里的，想着锅里的，老老实实的去爱你的爱人给你生的娃不好吗？娘亲说的对，你还是去找你喜欢的人吧。顾墨寒深吸了一口气，他如何听不出南婉嫣这番不动声色的警告？在本王的王府里，就是本王的孩子。就算我们现在在这王府，也不过是一时半会儿的事情，很快我们就走了。我劝王爷一句，不该动的心思就别动了。想着，南婉嫣冷睨了顾墨寒一眼，领着两个小丫头就要走。虽然你唱的跳的都不怎么样，但是娘亲说了，天底下没有免费的午餐，你给我们唱歌跳舞也不是理所应当，所以谢谢坏叔叔。顾墨寒大受震撼，刚要开口，姐妹俩就跟在南婉嫣的身后屁颠屁颠的走了出去。你家王爷在里面呢，香莲我就先带走了。王妃慢走，改日属下再好好去香菱院谢恩。这个南婉嫣到底是吃错了什么药？天天就念叨着和离和离，本王真有这么差劲，让这个女人三番五次的嫌弃拒绝，恨不得躲得远远的。突然，顾墨寒鬼魅一般的抓住沈宇的肩头。沈宇，你说实话，你觉得本王到底差不差？差在哪里？看样子王爷又在小祖宗和王妃那里栽跟头了，竟然都开始不自信了。王爷，那属下可就实话实说了。说吧。王爷，您骁勇善战，心思缜密，对待属下和军营的将士们更是尽心尽力，没得说。这一是待兄弟如手足，难得；二是您风神俊朗，翩翩公子，样貌才情当属西野男子里妥妥的第一。至于女眷里，那就是王妃最好看了。三是您同小主子们一起的时候，温柔体贴，耐心细致，这一点更是无人能及啊。总而言之，王爷就是整个西野唯一的全方面都很出色的男子。本王从来都不是差劲的男人，是那南婉嫣眼瞎。给娘亲说说，顾墨寒今日怎么唱呀呀划水的？说到这事儿，小正角立刻来了兴致。只见他挽起袖子，站在小圆凳上，有模有样的学起来。你们生本王的气了，本王给你们唱呀呀划水吧。真是这样？不是，阿杰是故意的。香玉也忍俊不禁，小包子跃跃欲试，也站了起来，两只小手放在头顶上，学着顾墨寒的古怪的神色，开口：嘎咕嘎咕。顾墨寒学鸭子叫，那场面一定很精彩。那可不，唱歌那么难听，才不够格当我们爹爹呢。娘亲娘亲，我和小豹子一定要给你找一个全天下最独一无二的好丈夫。南婉嫣拿他没办法，只能笑着摇了摇头。成王府里，南婉嫣，既然我5年前能让他对我言听计从，翻不了身，那现在我还是一样能做到。你放心，我会好好处理这件事，绝不让他好过。回了西风院，顾墨寒的脑海里还不断地回响着呀呀划水的旋律。他径直站在了铜镜前，长眉微挑，然后不由自主地对着镜子比划了2下。有什么好笑的？本王倒是觉得挺像的。突然他又甩了甩头，本王还当真找了那2个小丫头的道了。王爷，突然香莲从门外急忙踱步走了进来。您要的东西奴婢找到了，可是这个。顾墨寒定睛看去，只见香莲手里拿着的正是南婉嫣那日用过的试纸。很好，南婉嫣当真就是用这个东西找到老沈的儿子的，还真是世界之大，无奇不有。没被发现吧？回王爷，王妃应该没有发现，只是奴婢不知道王爷为何如此高兴。这东西真有那么神奇吗？当然有用，怎么会没用？恕奴婢多言，王爷，倘若2个小主子真是您的孩子，您打算怎么处置王妃？南婉嫣想要如何，本王都不在乎，但是孩子绝不能动。王妃爱女如命，人尽皆知，王爷若是想抢，到时候恐怕会落得2败俱伤。更何况现在的小主子们
明显的不待见王爷。你去香林园通报一声，本王晚上过去用膳，记得让南婉言带上2个小丫头。是，奴婢这就去安排。对了，老沈，本王今日来还有个问题想要问问你。王爷您说。那日王妃是如何操作那个小纸片，让你和穆欢相认的？你可还记得？属下记得，王妃先是用一个带着棉花的小木棍在属下嘴巴里掏了掏，然后抹到了上面。对，草民也记得，当时王妃也以同样的方式在草民嘴里取了东西，还在嗓子里捅了捅。带棉花的木棍放嘴里，顾墨寒的表情瞬间凝滞。要真这么做了，那岂不是更让他们对本王避之不及了？王妃，王爷传话说晚上会来香林苑陪您和小主子们用晚膳。顾墨寒要来，他来干什么？反正顾墨寒也翻不出什么花来，那就让他来吧，吃个饭而已。娘亲，坏叔叔晚上要来吗？哼，那我不要挨着他坐，我要和娘亲坐。好，你们呢都挨着娘亲坐，娘亲左手抱一个，右手搂一个，让他坐对面，好不好呀？好，娘亲最好了。王爷，何事？老奴是来替云侧妃问话的，他想问您今晚在不在竹兰院歇着？本王亲自去说。他曾承诺他要圆房，却不知为何莫名的有些抗拒。王爷，宫里来人了。李嬷嬷欠身对顾墨寒行礼。老奴见过王爷，今日老奴是奉太后之命前来，太后娘娘宣您和王妃一起进宫觐见。现在敢问李嬷嬷何事这么匆忙？王爷进宫自然就知道了，不过现在还是请王爷先带老奴去找王妃吧。本王去吧，毕竟是本王的王妃。顾墨寒一进院子，就看到南婉嫣趴在槐树下的石桌上，他眉头一挑，走过去推了推女人的头。别睡了，收拾一下，随本王进宫。顾墨寒，随你进宫干什么？不是说要用晚膳吗？宫里来人了，太后让我们进宫一趟，就现在。现在？太后这么着急是要干什么？我知道了，我去收拾一下，马上就来。顾墨寒第一次见南婉嫣穿这么浅淡的颜色，一时间有些失神。南婉嫣的一颦一笑，仿佛不食人间烟火，令人不自觉的想要多看2眼。还不快走！要是让太后等急了，有你好看的。哼，也不看看到底是谁动作更慢。南婉嫣轻喝一声，扭头就朝着院外走去。顾墨寒也冷喝一声，跟了上去。你看什么看？我丑话说到前头，你的小白莲这次可不在，我可对他动不了手。本王何时在看你了？自作多情。他不过是在想那2个小丫头的事情，想得有些出神罢了。那可不一定，万一你垂涎我的美色，幻想于我，反正这种事又不是1次2次了。他把话说得越恶心，这纯情小处男就越不会搭理他，越厌弃他。可顾墨寒的脑子里却霎时间窜出了许多他与南婉嫣过去的种种亲密的举动，顿时他的呼吸就有些急促起来。荒唐！别以为你今日打扮得像只绿孔雀，本王就会多看你一眼。绿孔雀？哼，你懂什么？我这是亲子装，2个小丫头求着我要我这个娘亲和她们穿同款的衣服。某些人可不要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呢。听到这个词，顾墨寒不由得再次从头到脚地打量她一番，但视线移到女人那白皙如玉的脚踝时，他的喉结动了动，随后不自然地别过头，伸手将她的裙摆往下扯了扯，然而指尖却不经意地触碰到南婉嫣的肌肤。你干什么？顾墨寒也没想到竟然还会碰到她，这会儿恨不得找个地洞钻进去。女子露脚踝，成何体统？南婉嫣胸口暗线绣着的图案正好和姐妹俩身上的纹样如出一辙。南婉嫣看她的眼神又盯着自己的胸，连忙用手捂住。你看什么呢？我警告你，你别乱来啊！哼，也不看看你有什么资本能让本王瞧得上。本王只是看看你身上的衣物，得意什么？等本王认了他们，到时候本王跟他们穿西野最好的衣服的同款。你又在做白日梦了。马车到了宫门前，就缓缓地停下。顾墨寒先一步走出了马车，头也不回地朝前走着。南婉嫣则是不紧不慢地跟在后头。王妃，恕老奴多嘴一句，在这皇宫里，夫妻恩爱可是头等大事。要是让太后娘娘瞧见您和王爷这样子，恐怕会生气。到时候……他忍了忍，走到了顾墨寒的身边，不由分说地伸手挽住了他的胳膊。王爷，
这一声王爷可谓是娇柔造作。顾墨寒身子一僵，本来是想要甩开南婉嫣的手臂，但是女人略低的体温透过衣衫传来，她竟鬼使神差的停住了动作，继续照常往前走。燕儿给太后祖母请安，来得迟了一些，还望太后祖母莫要怪罪。哎呀，我还没有注意，原来姐姐也在。那成王去哪儿了呢？怎么不见他？王爷去见母后了。这样啊，那姐姐可得记得提醒成王一声，他欠我们家王爷的东西什么时候还？顾墨寒罕见的没有出声阻止。南婉言这张嘴还真是愈发惹人厌了。成王欠六弟什么？我倒是不知，只不过妹妹你作为孙媳，平日里应该多来看望看望祖母才对。太后祖母生嫣儿的气了。谁说的？哀家最喜欢嫣儿了。倒是忆往之前，哀家让你和嫣儿回丞相府，在丞相府你有没有好好疼嫣儿啊？话音刚落，南婉嫣瞬间感觉空气里杀气腾腾，暗流涌动，让人窒息。回祖母，王爷当然对孙媳好了。那日孙媳喝醉了酒，还是王爷亲自抱孙媳回了房间，亲自照顾了一夜呢。还有第二日一大早，王爷觉得过去亏欠了我，硬是让那丞相夫人补了孙媳应有的嫁妆。他一边捏着肩，一边朝着顾墨寒暗暗的递眼色，赶紧顺着往好了说。他这一举动落在南青青的眼里，却成了暗送秋波。南婉言这个不知检点的女人，她根本配不上顾墨寒，袁玉柔也配不上。若不是当初，不错，义王身为你的夫君，这都是他该做的。顾墨寒回忆起了那一晚发疯似的躁动的心，以及对南婉嫣的那一个说亲不是亲，说咬不是咬的吻，越想着顾墨寒的双颊越是倏然一红。不知祖母今日叫孙儿和嫣儿来，所为何事？老太太这笑是不怀好意，南婉嫣和顾墨寒的心里都是一颤。哀家太想嫣儿了，要不是嫣儿的朴雅，哀家如今这身子骨也不会这么硬了。所以呀，今晚你们就留在宫里，嫣儿也好多陪陪哀家。义王你也留在这里，明日再陪嫣儿回王府。话音刚落，南婉嫣和顾墨寒皆是脸色骤变，留在这里岂不是要同房？绝无可能。祖母，这几日神策营里还有许多琐事，孙儿恐怕无暇待在宫里。若是您想念王妃了，改日孙儿再和她进宫来看望你。是啊，祖母，嫣儿答应您，要是太后祖母随时想看嫣儿了，嫣儿就立马进宫来看望您。您说这样可好？神策营非你不可。太后祖母，青青也是您的孙媳，你怎么不留亲戚？要是妹妹他们二人有事，大可先让他们回去，青青留下来尽孝，好好服侍您。他绝不能让太后给南婉嫣和顾墨寒独处的机会。罢了，既然你们都有事忙，那就去忙吧。我这把老骨头也不能强求你们这些年轻人，但总要陪哀家用个晚膳吧。成王妃，哀家估摸着成王应该也留在皇后那边用膳了。一会儿天色晚了，你就先跟着成王一同回去吧。是。太后在李嬷嬷的搀扶下先一步离开了大殿，说是要回寝殿更衣。主仆二人到了静谧处，太后的眼神立刻清亮地看向了李嬷嬷。跟了哀家这么多年，有些事情你知道怎么做吧？李嬷嬷立刻会意了，点点头去了后厨，成人之美去了。你们啊，平日里都忙，莫忘了补补身子，尤其是老六，这是你最爱喝的鸡汤，快尝尝，味道怎么样？南婉嫣挑眉，一眼就看出这汤里肯定加了料。她不喝，刚看向顾墨寒，就见他端起了那碗加了料的汤，一口就灌进了嘴里。别！他的话还没说完，顾墨寒的碗底已经干干净净，一滴都不剩了。别什么？别着急喝，又没人跟你抢。顾墨寒的表情更怪异了。嫣儿怎么不喝啊？莫不是嫌弃御膳房的东西不好吃？是，孙媳一会儿就喝。他不动声色地瞥了一眼一旁隐藏着妒火的南青青啊，这几日孙媳在军营确实没少耗精力，鸡汤大补正合适孙媳，真是多谢祖母了。
不过说到军营，也不知道成王有没有跟姐姐提过，军营里那些将士们损伤惨重，成王身为主将，不来过问恐怕不太好。南婉嫣端起了汤碗，又吹了吹，就是迟迟的不送入，慢悠悠的问着南青青：喝，快喝！哎呦，你倒是喝呀，混那么多干什么？好端端的，南婉嫣怎么突然提起军营的事情？南青青的脸都黑了一片，不知怎的，怒火骤起，伸手一把夺过了南婉嫣的汤碗，一饮而尽。这个南青青越发放肆，无法无天了。祖母，我看妹妹也不是很喜欢这汤。既如此，我刚生了小世子不久，也该补补身子，毕竟是太后祖母的美意，不能浪费了。成王妃这才生完孩子没几日，也不想着忌口，这参鸡汤大补之物，要是乱喝了，容易适得其反。顾墨寒看了看南青青，又看了看南婉嫣，再看向那碗南婉嫣避之不及的汤，表情有些古怪。难道说这汤有什么问题？吃饭吧，王爷多吃些，松茸对身体好。你爱吃甜的，这个应该合你胃口。还有这个丸子，三嫂不要再吃虾了，吃虾对小世子不好。不知从何时起，顾墨寒为了2个小丫头也开始研究起这些了。南婉嫣也忍不住挑了下眉头，感觉南青青和顾墨寒之间有猫腻，但是又不太确定。南青青看了顾墨寒一眼，还以为他是在为他着想。是我疏忽了，都怪这清蒸虾仁太香，一时间嘴馋没忍住，多谢六弟提醒。客气。之前宫宴上，我曾无意间发现六弟吃菌类过敏。过敏？南婉嫣挑眉，转头看向他刚刚给顾墨寒加的松茸，还在他的碗里纹丝不动。再看顾墨寒的眼神，冷飕飕的，好像在责怪他不懂他的喜好。切，过不过敏的关我什么事？我竟然差点忘了，王爷不爱吃蘑菇，爱吃肉。说罢，又夹了一筷子红烧肉，扔进了顾墨寒的碗里。是啊，三弟还是一样爱吃肉，宫宴上就是哪里有肉，定能寻得到他。听着不僭越，却莫名其妙地宣示了主权。顾墨寒闻言，眼底一沉，冷若冰霜地睨着南青青。南青青这话怎么听着这么别扭呢？是吗？那挺好的。顾墨寒和南青青以前走得挺近的，怎么知道这么多隐秘的事情？别的女人都在关心他了，他还是无动于衷。顾墨寒没来由的有些恼火，他暗中伸手狠狠地掐了一把南婉嫣的腰。你干什么？这杯酒我敬六弟，妹妹不会不开心吧？酒还是不喝了，本王晚上回去还有公务要处理。成王呢？还在皇后殿里，让他赶紧来接成王妃回府，小世子该饿了。太后的怒火盛放在眸子里，狠狠地剜着南青青。是，孙媳这就回府了。姐姐要走了，妹妹不来送一送吗？成王到！怎么要走了？太后祖母说这么晚了，怕府里的奶娘照顾不好灵儿，让臣妾回去看着点儿。成王怎么来的这么晚？去看皇后也不知道带上成王妃一起。怎么，当哀家这里是收闲人的？是孙儿来的太迟，母后那边拉着孙儿多说了几句，没想天就暗了，还请祖母莫要怪罪。不过我原以为六弟这几日威风了，应当会去军营常驻的，没想到居然还有心挂念起祖母来了。王爷误会了，是祖母传唤六弟和妹妹过来的。小事也没有什么事情要做了，得了空才进了宫。本王这几日确实在忙着处理军营的事情，要不是成王捅了娄子，将士们又都在操练，本王也不至于去帮成王擦屁股。最该去军营的人是你，你既没有道歉也没有行动，如何有闲心来宫里找母后品茗？你不过是一群莽夫，想要本王的道歉，那也要看他们受不受得起。哼，还有你，别以为你救了人就有多了不得，身为女子却没半点女子的样子，难登大雅之堂。我厉不厉害，能不能登大雅之堂，不劳成王费心。倒是你身为主将，罔顾人命视人命如草芥，实在是损阴德。而且大丈夫君子一言，驷马难追，当日还欠我一声道歉，更承诺过要在军营里当众道歉。可成王却连这种小小的承诺都做不到，这叫什么跳梁小丑？你好大的胆子，说谁是跳梁小丑？谁做得出来谁就是呗。顾墨风更恼怒了，顾墨寒朝南婉嫣的身旁挪了挪，正好可以挡住他的视线。兄弟俩眼神交锋，无声的交战。
火星四溅。都是亲兄弟，不要说那些不愉快的事情。妹妹，快让义王跟你回去用膳，祖母还等着呢。姐姐不要管我，还是先管管成王吧。他今日肝火旺，爱发脾气，小心得肿瘤。孽缘呐！南婉嫣，本王今日就要好好教训教训你这个飞扬跋扈的女人。成王，给哀家住手！嫣儿什么时候轮到你教训了？顾墨寒，今日之事你也看到了，南婉嫣这样没规没矩的女子，半点王妃的样子都没有。成日里抛头露面就算了，竟然还光明正大跑到神策营去看别的男子的身体，你也真是不忌口，什么样的女人都敢要，也不怕脏了自己的身子。方才本王从母后那边过来之前，还在提这件事。母后说了，女子无才便是德，我们家青青就很好。王爷和母后谬赞了。南婉嫣再如何，也是本王的王妃。她去军营救的几条人命，都是本王允许的。成王事后挖苦，若没有她，你难逃一劫。更何况，只要没本事的男人，才会一直针对女人。以前可不是这样的，他该不会是中邪了吧？不过顾墨寒这话，确定不是在骂他自己？顾墨风怒火直冲天灵盖。王爷，方才臣妾没忍住吃了些虾，现在感觉身体不太舒服，我们回去吧。走。不错不错，哀家看义王如今也有些改变，知道护着妻子了。祖母莫要动气，方才是嫣儿说话冲了，惹得成王不悦，这才让王爷跟他有了口诀。方才孙儿对成王出言不逊，让祖母担心了。好，哀家呀，就爱看到你们夫妻和睦。不过时候也不早了，义王啊，你就和嫣儿留下来，今晚努力，哀家等着抱你们的孩子。南婉嫣伸手暗暗地戳了戳顾墨寒，低声在他耳边说：“你快想办法，不然他俩今晚谁都别想好过。”都别说了，哀家心意已决。今晚啊，你们就留在凤鸾殿里，谁都不许走了。祖母，嫣儿与王爷回了王府，也会一样恩恩爱爱的。哀家才不相信，你到现在都跟义王分院住，真以为哀家大门不出，二门不迈就不知道了。哎呦，我头疼，祖母，能不能就放嫣儿回去好好休息啊？肚子也疼了，哎呦！最怕空气突然安静，南婉嫣一个人的独角戏被3个人围观，显得十分的尴尬。李嬷嬷直接擒住了南婉嫣的手腕，笑盈盈地说：“宫里太医多的是，王妃既然身体不适，那就更应该留下来了。带王妃下去沐浴更衣吧。义王，今晚你们就住在西院里，明日一早陪哀家用了早膳，再回王府。”顾墨寒却是一副幸灾乐祸的样子，浑然忘记了自己也要留宿的事实，挺痛快的。王爷，请吧。于是甩手跟着2个小太监一路去了西院。王爷，春宵一刻值千金，您得赶紧洗漱了。滚！环顾房间一周，果然只有1张床。他的好祖母可真是准备的面面俱到啊！但他转念一想，突然挑眉，嘴角噙着笑容。这儿是皇宫，是本王的地盘，所以意味着今晚他能够理直气壮地让南婉嫣睡地铺了。天道好轮回，南婉嫣估计没想到还能有这么一天吧。蓦然间察觉到身体的异样，一股躁动不安的气息正沿着他的经脉四处游走，直窜脑门。他猛然瞳孔骤缩，而另一边，南婉嫣被宫女们摆弄着，最后终于泡进了浴池。那个，你们能不能先出去啊？我自己来就行。不行，太后娘娘吩咐了，让奴婢们一定看紧王妃您，全程伺候，把您打扮得漂漂亮亮的。南婉嫣尴尬地笑了笑，在身心双重折磨下，终于泡完了这个花瓣浴。哼，顾墨寒今晚要是敢碰我，不死也要让他成太监。哼！他低头一看，这哪里是睡衣啊，这分明就是情。他顿时瞪大了眼睛，穿这个没别的衣服了？没有了，到了，王妃请进吧。南婉嫣狠狠地一咬牙，硬着头皮就走进去。谁知他才刚进门，就听到身后咔嗒一声，门被锁上了。此刻顾墨寒正不耐地扯了扯衣领，脸上红得诡异又可疑，猩红的眸子像看猎物一样，死死锁住了南婉嫣的身体。该死，
顾墨寒是药发作了吗？顾墨寒，我警告你，今晚你要是碰了我，我就跟你鱼死网破。顾墨寒迈步步步逼近南婉嫣，他已经竭力控制自己的身体了，但在看到南婉嫣那薄纱之下若隐若现的曼妙的身姿时，还是有一瞬间的破防。他控制不住，直接欺身揽过了南婉嫣的腰。鱼死网破，南婉嫣，你怕是太看得起你自己了。顾墨寒，你别忘了你心头挚爱云雨柔，你对我动手动脚，你良心不会痛吗？少自作多情，本王绝不会碰你。本王是要告诉你，今晚你睡地铺。行，睡就睡，不过可说好了，你要是敢跨越这条线，我就让你看不到明天的太阳。顾墨寒侧目看着南婉嫣，总觉得她现在像极了小蒸饺发脾气时的模样，还怪可爱的。他的喉结上下滚了滚，悠悠地转身坐回到了床上。没人知道他现在有多么煎熬。南婉嫣，你干什么？顾墨寒勉强站起身，燥热难安让他十分的难受，心头的火都快要窜出喉咙。他竟然越看南婉嫣越觉得他顺眼了，随后笔直地朝他走了过来。顾墨寒，你站住！我们说好的楚河汉界，你再过来就越线了。顾墨寒顿住了脚步，脱口而出：本王难受。刚说完，男人的剑眉一凛，有些懊恼。他其实是想问南婉嫣医术这么好，有没有办法能够帮他，但是不知怎的，竟然变成了示弱一般。活该，你谁让你那么急不可耐的吃了不该吃的东西？就算本王吃了不该吃的东西，也不会对你有什么心思。不过是你方才把茶水都倒了，本王觉得口渴，想要过来喝水，难受。你少往脸上贴金了，就你这个身材，我才不稀罕，比你好的男人多的是。顾墨寒的火气顿时直冲天灵盖，顾墨寒一个箭步冲向他，直接欺身掐着他的腰身。你再说一遍。我有说错什么吗？3条腿的蛤蟆不好找，难道2条腿的男人还不好找？南婉嫣，你怎么那么饥渴，总惦记着外面找男人？他一把拽住南婉嫣的手腕，用力将她扳倒在身下。那一床捂得严严实实的被子骤然滑落，露出了女人纤细雪白的香肩，那抹雪白瞬间映入了眼帘。男人的表情突然就变了一下，呼吸急促了几分，他倏然想推开她。顾墨寒，你放开我！你刚刚还说绝对不可能碰我的，男人毁诺还算得上是男人吗？顾墨寒左手五指紧扣住南婉嫣的下颌，将她的脸微微的上抬，独有的气息接连不断的拍在南婉嫣的脸上。南婉嫣，你是本王的王妃，本王是不是男人你不知道？看来5年前那次圆房的确匆忙了些，本王现在就让你知道本王有多男人。靠，居然能说出这样的话来，太后到底下了多大的猛料？可偏偏他的手又被他死死扣着，拿不到空间里的东西。顾墨寒，你别忘了，王府里还有个云雨柔在等你呢，你要是敢跟我乱来，回去你要怎么跟他交代？顾墨寒顿时就顿住了动作。顾墨寒，你们可是苦苦守候了5年的痴情鸳鸯，你千万不能冲昏了头脑啊！你现在放开我，我给你治病，保你好转。至于太后那边，我们大可以演一出戏敷衍过去。你不是蠢货，应该知道怎么做，又何必强求自己呢？是吧？顾墨寒眼底阴鸷，似乎被南婉嫣的一番话噎得回不了口，但不知怎的，他越抗拒，他就越想收拾他。做戏？本王知道你一向擅长做戏，若不是你那些伎俩，太后也不会对你偏颇，更不会有今日的局面。南婉嫣，本王今日对你所做的一切，都是你的自食恶果。甚至伸手撕开了她的衣服，漂亮的锁骨露出来。这一刹那，男人的眼睛变得猩红，他再也控制不住，低头重重地吻住了她的唇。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南婉嫣猛然掏出了针剂，毫不留情地往他的静脉处扎去。不过3秒钟，顾墨寒就以肉眼可见的速度瘫倒在地。他不可置信地瞪大了双眼，看着南婉嫣手里那稀奇古怪的玩意儿，捂着脖子愤怒地瞪着南婉嫣。南婉嫣，你对本王做了什么？就是让你冷静的东西啊！谁让你霸王硬上弓的？你经过我同意了吗？给本王血了！废话这么多，你该睡觉了。顾墨寒闻言瞳孔一紧，瞬间觉得裤腿一凉，低头看去，南婉嫣直接抽走了他的腰带，把他外面的长裤给扒了下去，只剩下了一条里裤。南婉嫣，我看王爷这么热，就不用盖什么被子了吧？他用力将顾墨寒身下的被褥用力抱了出来。啊，这样就差不多了。顾墨寒的额头一下子砸在了地板上，疼得他倒吸了一口凉气。他很想冲上去把女人扑倒，狠狠地教训一番，但是此刻他的眼皮子好像灌了铅，控制不住的沉沉的合上了。你给本王等着！顾墨寒就睡了过去。南婉嫣2巴掌狠狠打在顾墨寒的脸上，
这2下是替闺女们给的。这5年你什么都没为他们做过，现在却想打他们的主意，我呸！这2巴掌是我为自己讨的，你欺人太甚，3番5次的来欺辱我。要不是我够聪明，在你的翼王府里我早就成了森森白骨，连带着小丫头们也会丧命。哼！南婉嫣越想越气，嫌这几耳光给的不够过瘾，于是站起身来，对着顾墨寒的胸口狠踹了几下。但他的身体硬邦邦的，踹得他的脚发疼。要不是你是王爷的身份，杀了你麻烦多，我才不会饶了你。但你也别想好过，往后我绝对会让你的心千疮百孔，后悔终生的过一辈子。打开了屋子里所有的窗户，夜里凉风习习，虽然不算冷，但是吹一宿也够顾墨寒喝一壶的了。顾墨寒凌晨时分只觉得浑身瑟缩冰冷，瞬间惊醒过来。他朝着床榻的方向看过去，这才反应过来，之前他被南婉嫣羞辱的事情。顾墨寒瞬间炸毛了，尤其是看到南婉嫣正躺在床榻上呼呼大睡，而他穿着单薄的里裤，躺在冰冷刺骨的地板上，吹着四面八方灌过来的冷风，竟然连个被子都没有。你倒是睡得挺好。这女人竟然趁他睡着虐打他，不仅踹了他，脸上恐怕也是他扇的吧。男人急匆匆地走到了床边。南婉嫣，给本王起。话音戛然而止，顾墨寒盯着床上的女人，整个人猛地一震。南婉嫣的衣衫本就单薄，睡姿又一向令人不敢恭维，胸前那一抹遮羞布凌乱不堪，莫名的诱人。不成体统。他不自觉地红了脸，本来火气直冲天灵盖的，此刻却莫名其妙地被浇了，整个人的注意力都被甜睡的南婉嫣给勾了去。顾墨寒别过脸去，拉起了被子给南婉嫣盖上。他食指触碰到她温热柔软的手臂，墨瞳骤缩，触电一般的颤了颤。定是因为这女人怕冷，本王才会给她盖被子，免得明日又被太后挑刺。对，一定是这样的。他轻叹了一口气，看着面前熟睡的女人，心里莫名的腾生出了一些情绪。还行，也就这时候能看。他今日就大发慈悲的不踹这个女人下床了。顾墨寒想罢，侧躺在南婉嫣的身边，一手撑着头，静静地看着她。你到底有多少秘密是瞒着本王的？南婉嫣，本王迟早要揪出你的小狐狸尾巴，看看你的真面目。顾墨寒放下手躺好，刚闭上眼睛就感觉到熟悉令他心惊的触感。小正角，南婉嫣又习惯性的把顾墨寒认成了他的宝贝闺女。顾墨寒浑身一僵，紧接着男人就意识到事情的不对劲儿。南婉嫣的手极其的不安分，对着他的屁股就猛力的一拍。我们小正角的屁股就是有弹性，娘亲就喜欢捏捏你们的小脸儿，拍你们的小屁屁。顾墨寒如遭雷击，石化在了原地，一时间忘记了反抗，机器人一般扭过头看着南婉嫣的那只手，正肆无忌惮地在他的屁股上拍着。男人的心都要跳到嗓子眼儿了，说不上来的暧昧在他的心里一闪而逝。南婉嫣，你是不是醒了？别给本王装睡。南婉嫣此刻正儿八经的睡死了，这些都是她梦里的场景，自然听不到顾墨寒的声音。她依旧自顾自地拍着，一条腿踢开了原本被顾墨寒裹紧的被子，往他的身上踹。娘亲好想你们啊，让娘亲好好抱抱。这该死的女人，再往上一点点，本王就不配为男人了。中邪了，中邪了！本王一定是魔怔了，不然怎么会想到这样不切实际的事情？顾墨寒无奈地叹了口气，轻轻抓住南婉嫣的手腕，将她不安分的小手硬生生地塞回到被子里。不要嘛，你给娘亲摸一摸。睡觉，乖乖睡觉，就让你摸。顾墨寒眼底浮现出了一抹黯然，旋即手脚并用，把南婉嫣的脚给弄回到了被子里。这女人会缩骨功吗？这都能钻出来？南婉嫣也不知道怎么睡的，不仅没有被裹好，反而跟顾墨寒盖上了同一床被子。等到她睡眼惺忪地爬起来，脑子还懵的时候，就看见了床侧呼吸均匀的顾墨寒。南婉嫣心神大骇，顾不得多想，一个夺命连环踢将顾墨寒给踹下了床。非礼呀！南婉嫣连忙抓过被子捂在身上，难以置信地盯着那被踹醒了一脸懵逼的顾墨寒。顾墨寒，你为什么会在我的床上？你对我做了什么？本王做了什么？你怎么不说说你做的好事？
顾墨寒脸色发黑，他刚才还在做梦，梦里小正角和小包子被他抱着，一左一右的嗲声嗲气的喊他爹爹。这下倒好，南婉嫣这个女人毫不留情的一脚将他踹回了现实，站起身来，凝眸步步紧逼面前的女人。怎么不说话？心虚了？昨晚的账他还得跟南婉嫣好好的清算清算。我看你挺好的，能说话能走的，怎么有什么问题吗？虽然本王不知道你昨夜到底做了什么，但你让本王昏迷不醒，还扎了本王的脖子在先，这是一罪。其次，你扒了本王的衣服，让本王衣不蔽体睡觉，这又是一罪。说着，他眼神犀利，整个人起身爬上了床，一步步的逼近南婉嫣。你不给本王盖被子不说，还把窗户打开，让本王着凉，这还是一罪。你趁着本王睡着，对本王拳打脚踢，这更是一罪。方才你二话不说就把本王踹下床，本王现在浑身都疼，你却说这没什么问题。是不是本王也给你扎上一刀，扒了衣服裤子，扔到寒冬腊月的湖里冻一晚上，你才知道错？他反而更觉得顾墨寒现在似乎是在诉苦。扎晕你那是因为你那个时候神志不清，我要是不帮你一把，你肯定会后悔的。顾墨寒闻言剑眉一沉，直接伸手将女人禁锢在双臂间。事到如今你还诡辩？他就这么不愿意被他碰吗？宁可对他拳脚相加。南婉嫣，本王要你道歉。道歉？只是道歉？要是换做以前，这狗男人不是应该暴跳如雷，掐他脖子了？我做这些的确都是为了你好。昨夜你那如饥似渴的模样，要真是把我给……那你的白月光会怎么想？难道你都没考虑过吗？而且你讨厌我，碰了一个讨厌的人有多恶心，王爷心里很清楚吧？我这是把罪孽扼杀在了襁褓之中，成功阻止你散播恶的种子。王爷，你应该欠我一个感谢才对。但是呢，我下手狠了一点儿，所以功过相抵，我也不要你的感谢了。我们的账一笔勾销，怎么样？顾墨寒好一会儿不发一语，就这样目光灼灼的紧锁着南婉嫣的双眸。他想到了昨晚看到了一切，眸光不自觉地落到她的身上，最后落在她的唇上。两人四目相对间，南婉嫣的心里油然生出一种诡异的感觉。你倒是越发伶牙俐齿了，本王不过找你要个道歉，倒被你借此为由让本王感谢你。看来还是本王最近对你过于放任。我说的就是事实，绝不是在油嘴滑舌找台阶。我知道你昨夜吃了不该吃的，脑子不是很清醒，但是我作为清醒的一方，当然要及时止损了。哎，你也不用太感激我，举手之劳罢了。本王为何要感谢你？随便你感不感激，半年后我们就要分道扬镳，各奔东西了。到时候你走你的阳关道，我过我的独木桥，我们互不干涉，互不打扰，过自己的好日子。顾墨寒，好聚好散吧。顾墨寒瞳孔一紧，心里瞬间燃起了怒气和恼恨。他愤愤地松开了南婉嫣，南婉嫣三番五次地提醒他，他和他形同陌路，不过半年就要分开。这件事情让他堵得慌。你有这个自知之明是最好不过的，要知道本王是不可能看上你。你也放心，我也压根看不上你。顾墨寒见南婉嫣这副嫌弃的模样，顿时火大，气不打一处来。终于有人来开锁了。王爷王妃该去用早膳了，莫让太后娘娘等着了。顾墨寒闻言几乎是冷着脸将衣服穿戴好，飞奔着甩袖出去的。顾墨寒根本不明白，他恼怒的原因是南婉嫣根本不爱他，也不愿意跟他待在一起，更是因为不到半年南婉嫣就要走了。此刻他仿如冰冻3尺一般静坐着，终于等到南婉嫣来，男人的瞎眸恶狠狠地剜了他一眼。怎么来得这么慢？他现在很烦躁，说不出的心烦意乱，刚想对回去，余光瞥见从一旁被李嬷嬷搀扶着进来的太后，她故作娇柔的媚态坐到了顾墨寒的身边。臣妾还不是出席打扮，耽误了时间。顾墨寒愣了愣，也反应过来，太后则是满意的点点头。嫣儿啊，昨晚过得好不好啊？回祖母的话挺好的。太后轻嗯一声，满怀期待的扭头看向了顾墨寒。你这脸怎么了？他狠睨了南婉嫣一眼，语气凉薄地说：回祖母，不小心磕着了。晚点涂了药。不过你昨晚有没有怜香惜玉啊？嫣儿身子娇贵，你可有把她弄疼了？他刚想发火，就听到南婉嫣先声夺人的站了起来。祖母就别担心了，王爷对孙喜可温柔了。孙喜平日里在王府就过得很好了，昨夜过得更是特别好。他坐下来，又给顾墨寒斟了一杯茶。王爷渴了吧？臣妾闻着茶极香，您快尝尝。顾墨寒眼底一丝冷笑划过，不动声色地接过了茶杯。太后简直是乐开了花。嫣儿啊，多吃点儿，
吃饱了才有力气。还有你，一个男人也不知道多吃一些。你要是不吃的多一点儿，好一点儿，怎么能够努力让哀家早日抱上重孙？下三滥的手段，孙儿希望祖母以后还是少用的好，否则祖母休怪孙儿翻脸。你说什么？回祖母的话，王爷这是在说，其实您不用做这些，我们二人都能过得很幸福的。况且这夫妻之间的事情，不就是为了那些情趣吗？王爷昨夜喝了大补的汤药，虽然是让孙媳，但难免少了一点情调。而顾墨寒冷睨了南婉嫣一眼，果然油嘴滑舌，难怪太后会这么看重他。祖母，来，燕儿给你盛一碗桂花羹喝，消消气。好，好，还是哀家的嫣儿好，不像以往这个不会说话的。回禀太后娘娘，皇后娘娘那边请懿王妃过去一趟。孙媳先去给母后请安，祖母不用担心，孙媳去就回。也罢，这皇后此时来请人，只怕是来者不善。儿臣给母后请安，儿臣来迟了，还请母后降罪。怎么是本宫这里不招懿王妃待见，还是说懿王妃对本宫心存不满，入宫一日一夜，却迟迟不来拜见？是啊，懿王妃，您进宫第一件事情不是来拜见皇后娘娘，这与理不合呀。同样身为儿媳，陈王妃这一点就做得比懿王妃好了不知道多少。儿臣知错，没有及时来拜见母后，确实是不孝。儿臣也没有对母后不敬的意思。昨日太后祖母突然召见，本就进宫的晚，儿臣不好来打扰母后，这才跟着王爷一直待在鸾凤殿里。况且昨夜祖母有心撮合儿臣和王爷，儿臣更不能枉费了祖母的一番心意。昨夜姐姐也在鸾凤殿，这事儿姐姐应该知道才是。南青青冷不防的被扯下了水，有些欲言又止。是，昨夜懿王妃确实是被太后祖母留下来了，这才耽搁了拜见母后的最佳时机。既如此，也该派人来传个信儿。懿王妃，你身为皇家的儿媳，这么简单的道理不会不懂吧？本宫身为六宫之主，你却不把本宫放在眼里，要传出去了，说本宫事小，若是连累到懿王府和丞相府，可就不太好了。是儿臣不好，但是姐姐和母后应该也知道，王爷对儿臣是个什么态度。昨夜祖母帮儿臣一把，儿臣若是还要拒绝的话，自己心里难过不要紧，但是伤了祖母的一片热心，那就是大不孝。祖母是先帝放在心尖上的人，更是父皇的生母，她若是被儿臣气病了，儿臣也担待不起。此言一出，皇后的眼里多了几分凌厉。江如月还没听明白南婉嫣的言外之意，就急不可耐地再次对她发难。懿王妃既然知道自己不受宠，那更应该对皇后娘娘上点心呢。不过你身为王妃，整日里抛头露面就算了，仗着自己有点三脚猫的功夫的医术，就到处宣扬，是不是有些太招摇过市了？这女人呢，得温婉才会讨男人喜欢，就像我们的陈王妃。南婉嫣冷睨了江如月一眼，江如月这个出头鸟到了哪里都被人当枪使。而这时十皇子妃突然踱着步走过来，开启母后，看在六嫂嫂救过儿臣一命的份上，不要再追究六嫂嫂的责任了。六嫂嫂人美心善，学了医术，也绝非旁人所言的抛头露面。女子有一技之长，并非耻事。还请江小姐不要口不择言。江如月虽然来气，但面前的可是十皇子妃，她惹不得，只能原地绞着手帕。本宫倒是忘了懿王妃的本事，儿臣不过是懂些皮毛罢了。妹妹不要妄自菲薄，之前姐姐也想问妹妹来着，奈何你我二人相见不容易，没有时间好好聊聊你的医术。你呀，不仅医治好了自己的脸，又帮助了十弟妹，近日更是去神策营营救了无数将士，还真不知道你这医术是从哪儿学的。哀家说你呀，真是孺子不可教也。嫣儿对你这么好，人又这么温柔乖巧的，到底你哪一点瞧不上了？皇后把她喊了过去，你这个做夫君的也没说要跟过去看看。老六啊，不要轻易伤了人心。太后见他还像个木头似的杵在那儿，愤愤地跺了跺脚，赶紧起来，去皇后殿里把嫣儿带回王府。顾墨寒都没来得及说话，直接就被驱逐出了鸾凤殿。孙儿告退。路过御花园的时候，他一个转角，却差点撞上了前面的人。
老六，这么急着是要去哪儿啊？儿臣冲撞了父皇，还请父皇恕罪。无需多礼，你还没告诉朕这是要去哪儿啊？昨夜祖母召儿臣与王妃进宫，今日一大早，母后也把王妃叫去了。儿臣也见过了一炷香，王妃还没回来，就想着去玉心殿看看。你去做什么？女人家的事情哪有男人掺和的道理？再说了，她是你的王妃，身为皇家的儿媳，要是这点小事都做不好，那倒是她的失职了。来，去前面的亭子里坐下，陪朕饮茶如何？是。晴晴说的对，本宫也想知道易王妃到底从哪里学来的医术。身为皇家的人，不该仗着自己有点花里胡哨的小本事就为所欲为。皇后娘娘说的对，易王妃行事做人着实猖狂了些。这前些日子还在王府里，江如月本来想说奸夫的事情，但是一想到顾墨寒那张要杀人的万年冰封脸，就硬生生憋了回去。儿臣所作所为从来都是问心无愧，救人是医者本能，儿臣也不例外。身为医者，病患没有性别之分，皆是一视同仁。若母后觉得该有男女之分，那太医院的男太医们在这皇宫里是不是只能诊治皇上以及王公大臣了？好啊，本宫没想到你竟然如此牙尖嘴利，不知廉耻就罢了，居然还敢跟本宫大呼小叫说歪理。儿臣并不觉得救人是什么错事，王爷还在等儿臣。若母后没什么事了，儿臣就要告退了。站住，易王妃！本宫命你从今日起不准再行医。身为王妃，就该在王府里好好待着，尽分内之事。可刚欲开口，南婉嫣就听到了一声慌张的尖叫声。小十三，小十三，你怎么了？而13皇子此刻呼吸困难，捂着胸口，止不住的咳嗽，是哮喘。快寻太医，快去！该死的，怎么偏偏这个时候发病了？徐婉莹扶着13皇子，手足无措地看向了南婉嫣，急切地说：怎么办？六嫂，小十三他出生就有喘鸣，他的母妃就是因此。皇后见南婉嫣又要出手，急忙厉声喝止：南婉嫣，本宫的命令你都当耳旁风了吗？住手！有什么等太医来了再说。母后，人命关天，太医赶到这里恐怕还要半炷香的时间，耽误了最佳治疗期，13皇子可能会死，到时候您负得起责任吗？六嫂，你快救救小十三吧，他真的快不行了。母后，您就同意六嫂嫂救小十三吧。这喘鸣可是不治之症。皇上，义王到。而顾景山面色严肃地踱步走进来，身后还跟着顾墨寒。父皇，13弟他喘鸣症犯了，六嫂嫂去救，但是母后拦着他，不让他救人。儿臣。闻言，皇后的脸色瞬间黑如锅底，赶紧救人，不然就完了。快救13弟！13皇子用力的吸，朝里面吸。13皇子的眼里全是泪花，照作吸入一次以后，脸色明显就缓和了不少。皇上，既然老六的媳妇有这个能力，皇后为何不让她救人？是不是非要眼睁睁看着朕的老13死了，就像他的母妃那样，你才安心呢？朕让你掌管后宫，你这个皇后就是这么当的吗？皇上，臣妾绝无此心。13发病，臣妾也是心急如焚，只是不知易王妃医术深浅，所以安排太医来救。还请父皇息怒，母后只是不太了解易王妃的医术，怕易王妃擅自出手救人会伤害到13弟，这才阻止。皇上，臣女方才在场，皇后娘娘是真不知易王妃的深浅，所以才命令她以后不得行医救人，免得出差错，还请皇上恕罪。此言一出，皇后想将她千刀万剐的心都有了。蠢笨如猪，你竟让易王妃以后都不得救人！皇后啊皇后，朕看你才是糊涂了。南婉嫣有能力也有本事，她完全可以不需要本王。太好了，小13你没事就好，刚才可要吓死石嫂嫂了。谢谢六嫂，也谢谢六皇兄。你谢王妃即可，是她救了你。南婉嫣看了顾墨寒一眼，易王妃，老13他现在身体如何？可有大碍呀？儿臣需要单独给13皇子诊疗，才能清楚这病的过敏源和发作诱因。宫里那些太医瞧不出个所以然来，没想到你却说得头头是道。那你就接着给老13看看，务必将13治好啊！
父皇，母后已经下了命令，不准儿臣以后再行医救人。要是被人给知道了，只怕又要说儿臣忤逆，丢了皇家的颜面。儿臣不敢。顾墨寒看了眼南婉嫣，还有什么是南婉嫣不敢做的？皇上，臣妾方才不过是太紧张13皇子，又不知道翼王妃医术深浅，才会阻止他救人。臣妾一时糊涂，绝不是有心为难呢。朕不管你们方才都说了什么，如今翼王妃的实力，朕都看在眼里，朕就将老13交给老6的王妃来救。往后，翼王妃都有行医救人的特权，谁都不许再说她什么了，否则朕要严惩。听明白了吗？是，臣妾明白了，这就吩咐下去。日后要是有什么妃嫔身体不适，就让翼王妃进宫来看看，倒也方便不少。多谢父皇，儿臣定会好好的救治13皇子，保准他过个1年半载就会如寻常儿童一般健康无恙。翼王妃救了13皇子，是大功一件。说吧，要什么赏赐，朕都给你。我要和离。和离？顾墨寒瞬间惊愕。南婉嫣，皇上面前岂容你玩笑？要是南婉嫣真的和离了，那我是不是就有机会了？荒唐！皇家姻缘岂能容你儿戏？和离简直胡闹！翼王妃，你是皇家的女人，居然想着和离，成何体统？是父皇误会了，儿臣方才说的是贺礼，并非和离。回父皇的话，方才儿臣也听见六嫂嫂说是贺礼，并非和离。小时代也听见了，父皇，六嫂嫂这么挂念六皇兄，怎么会舍得和离呢？贺礼？你要什么贺礼啊？再过段时间就是王爷的生辰了，儿臣想要送王爷一份礼物，但思前想后，不知道送什么才好，于是就投机取巧，想找父皇讨一份贺礼送给王爷。他落落大方地说着，硬是把谎完美地圆了回去。南婉嫣会送给他生辰礼，顾墨寒眸光微闪。好，朕难得看见你和老6夫妻关系和谐。既然你一片心意，那朕也不能驳了你的面子。来人，赏翼王和翼王妃情比金坚，赏一对一凤玉凰结缀罗缨。